这一台Toshiba 5kg 的洗衣机啊，是之前已经修理好了的。然后它唯一有一点不能修理的就是它进水的时候或者在洗的时候，它这边还是会漏水一点点啦。所以我今天还是不甘心啊，我还想再测试一次啊。然后等下我会拆这个起来，它漏水，因为是这个拆起来这个是像这样子咯。漏水是这个，可能这个 rubber 防身不好了。不过我看它是里面是安装不了，不过它 spring 什么还 OK， 所以我就没有去弄了。现在我会把它拿出来清洗，拿这个里面的这个 rubber 拿出来清洗，然后我们再测试。如果再不能，我们把这个换上去看能不能够修理好。OK， 我就开这个起来先。然后它的这个这么安装吗？我跟它洗掉，然后再测试看。这个是因为它拉的时候可能它会卡在那边等下再不能我们就跟它换掉。OK， 这个我拆出来了，等下洗掉我再装回去，我们再测试看。OK， 这个我已经洗清洁了，然后我发现一点，它好像比较硬化了啊。compared to 另外一个 compared to 这个比较软，这个比较硬化。不过不用紧，我们还是可以把它再试一下。OK， 等我装上去，我们再来测试看。OK， 这个我已经装上去了，然后现在我们开电开了啊，水开了，我们 on power， 我测试看。之前它第一次进水的时候，它是不会漏水的。然后第二次的时候，它才会开始漏水的。可以看到吗？有漏水，所以我们关掉，去换掉另外一个新的，关掉先。好，关掉，把这个放上去。有时 spring 也是会弄到它不能的把这个换上去啊。OK， 刚才另外一个我换上去了，这个是从另外一家也是修理失败的是因为它的电子板有问题的。我从那架撤来也是Toshiba的，然后放上去，然后现在我们开电，on， 按 start。OK， 看它水还会不会流下去。OK， 我们去看出水那边，这个是出水啊。暂时是 OK 哦，等下我们再来看有没有水流下来，还是有水，看到吗？看到吗？没有水了，有，你看还是有水流下来。所以这次的修理失败，我也不知道什么原因，所以就不要修了，就给它走了，不要管它了。看一下，看，还是有水流出来，所以这次的修理失败。谢谢观赏，谢谢观赏。最后我想说，这粒洗衣机虽然它是会漏水一点，不过它还是可以洗，看还是可以搅干那个衣服都没问题。所以虽然这次我们是修理失败，不过这个洗衣机还是可以用的。它只是洗的时候就是这个 inner tub 洗衣机内桶有水的时候，它就会流出一点点，所以还是不用紧的，它还是可以用的。OK， 视频到这边为止，谢谢观赏，谢谢观赏。